中国最怪的2座城市，一个天亮最早，一个天黑最晚。第一个喜欢熬夜的，你一定要看到最后。喀什古城就是中国日落最晚的城市，也是中国最西边的城市。夏天这里的日落时间是10点半，而完全天黑需要到11点之后。在这里，晚上11点还有很多人在外面玩耍，所以就算你凌晨2点睡觉，也没有人说你熬夜。在这里，早上11点，商店才慢悠悠的开门，所以就算你睡到11点起床，也没人说你睡懒觉。如果你喜欢熬夜和睡懒觉，那你一定要来喀什古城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名正言顺的熬夜睡懒觉。第二个，下午4点关灯睡觉，夜里3点天亮起床。它就是黑龙江的抚远市，位于俄罗斯和中国的交界处，是中国最东部的县级行政单位，被誉为东方第一县，也是中国天亮最早的城市。如果到这里旅游的话，我们可以迎接中国的第一缕阳光。除此之外，抚远市的夜晚来得也特别早。大家都知道，黑龙江到了冬天之后都是大雪覆盖，加上天气的寒冷，所以